脾虚泄泻、肾虚腰痛、心烦失眠、肺虚咳嗽怎么办？今天沈医生就教你一招对症滋补。现在工作压力大，生活节奏紧张，饮食不节、加班熬夜等原因，以至于身体虚弱成为每个人的专利。而这个时候也涌现出一批养生人士，他们开始吃各种滋补的食物，觉得只要是滋补品就会对身体有好处。但事实上并不是这样，正所谓中医讲究辩证调理，方能对症治疗。就拿气虚来说，气虚分为肺气虚、脾气虚、肾气虚以及心气虚，每个脏腑的情况不同，症状不同，而滋补的办法也是不同的，所以调理一定要对症调理。而今天沈医生就给大家讲一讲五脏气虚有哪些表现，又该怎么改善呢？首先，第一个就是脾胃虚。中医常讲，脾胃为后天之本，是气血生化之源。若脾胃虚弱，就会导致气血生化无源，并且脾主运化。脾虚就会导致人体对于水液的代谢能力下降，以至于水湿内停，从而表现为大便溏薄、神疲乏力、四肢无力、食欲不振等情况。对于这种情况，则需要益气健脾，可以参考一下四君子汤，它是由人参、白术、茯苓、甘草组成，对于脾虚是个简洁的方子。第二个就是肾气虚，中医认为肾为先天之本，内藏人体的元阴元阳，若肾之元气不足，就会导致生理功能减弱。最典型的症状就是腰膝背疼。中医讲腰为肾之府，所以肾气虚，腰就比较疲惫乏力、酸痛，同时还感觉精力不济等情况。而对于这种则需要及时补肾，可以用五子燕宗丸来滋补肾气。第三个就是心气虚，感觉通常是人的精力体力得到恢复的最佳办法。第三个就是心气虚，睡觉通常是人的精力体力得到恢复的最佳办法，所以说睡得好很重要。而平常是否睡得好，则和心气心神有关系。当心气虚，就会导致心神失养，容易心神不安而失眠，常表现为入睡困难或者多梦早醒。另外，通常还伴有心惊、心慌、头晕健忘等情况。而对于这种情况，可以用养心汤来补心益气、安神助眠，对于心气虚导致的失眠有不错的效果。第四个就是肺气虚，中医讲肺主皮毛，当肺气虚时，人的肌肤对外界的风寒湿热等邪气的抵御能力下降，从而容易感冒。另外，肺作为主气的重要脏器，它的主要功能就是呼吸。当呼吸出现异常，就会出现咳嗽、气喘、气短的情况。对于这种情况，就需要补肺益气固表，可以用玉屏风散，方中黄芪、白术健脾补肺益气，防风则用来固表驱邪。以上就是五脏气虚的表现以及解决办法，大家学会了吗？不过沈医生还是要提醒大家，要找中医加以辩证。我是沈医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和点赞。